一声对爸爸说的话。5岁。爸爸，我爱你。10岁。爸爸，等我长大挣钱了，给你买大房子住。15岁。那不是我干的，那是我哥干的，我以后再也不理你们了。20岁。你有完没完呀？我都已经长大了，不用你管。25岁。你别啰嗦了，是你懂还是我懂呀？30岁。爸，今天是我结婚的日子，你待会儿可别哭啊，也要高高兴兴的把我送出嫁。35岁。爸，我想回家了，想你了。45岁。爸，不用担心我，我都挺好的，我没事儿。55岁。爸，你别离开我行吗？65岁。爸，昨天晚上又梦见你了，我想你了，爸。